舅舅讲是天公伯，空空讲是地王伯，那着事事讲个嗨。现代人是真趣味，出门行路是头起起，正大的生意甲放一边，讲什么袂扶持，几粒头壳是全败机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头早起床来必签诗，中昼是电子计算机，半晡啊包单来问单机，暗头啊带来去看普利，半暝啊乌梦也梦白记。梦什么？我梦到一只猪，梦猪讲十字。搁梦什么？我梦到生乌林温氏，这讲我佛要破天机，拄好要破的向东西呀、啊，向向山行起，向向山行起。啊，阮一个老厝边，旧年签甲一当时，毋捌着半支，啊，想着啊真厌气。细细路讲袂歹意，成本又多哩，不出牌算三十支。一摆是百面单领钱，一个开讲对对着刺激。啊，饲大花讲较有钱，好歹嘛着饲。花啊，一心甲摕来伊，啊，买好额嘛着看一支。一个开讲着三蕊，去乎四蕊的碰碰去，碰碰去。话若要讲透机，我目屎会拭袂离。啊，花啊，钱是值定死，花款是全票去。亲戚朋友是走起味，厝边头尾是借无钱。劝恁朋友着觉醒，啥物路啊找乎你，正多心里靠找钱。啊路啊路啊，你毋通伊啊！啊路啊路啊，你毋通伊，搁再伊的无彩钱。